这个声音听到了吧？哈，异响最难解决的一个问题，对吧？你不能到店里来啊，根本不知道是哪里的声音，对吧？这么一听就发动机里面的吧，发动机异响，黄金万能，那直接拆吧。我们把发动机抬下来，看到底什么问题啊？发动机呢已经拿下来了啊，条件有点简陋，大修房呢在装修，那我们就放在这外面来拆了，这有点不好拿这个位置。主要的声音啊，就是这个摇臂，摇臂是要看到哪里呢？里面这个滚针啊，因为这个新的老的一批啊，它是小的那管针，那我们现在要给它换大的，看一下管针好不好？这个没问题，我们一个个拆，拆到有问题再说啊，一个个拆，都放好。发动机异响嘛，都是这样子的。当然839呢，这个问题呢比较突出一点啊，特别是在839上面。当你听到这个我们刚才录的那个视频的声音的时候啊，那你就直接一点检查这个摇臂，一般都是摇臂坏了才会导致这个异响的产生啊，不要考虑其他东西的。一个是滚针，第二个呢就是这个磨损的一些平面，有些这个上面这个磨损的平面，一个缺口一个缺口的，它也会有影响。然后这个就没用了，看到没？这一个啊，这个整个管针在摆动了，它里面这个啊，摄影师注意细节啊，你看它这个位置，看到这个针脚了没？这里空了，然后看到没有？啊，整个摇臂这个滚轮啊会晃动的。那我们拿一个好的来看一下啊，这个是刚才拿下来好的，这个呢不会摆动啊，严严实实的，而且它里面的这个针啊一个都没少。那碰到这种问题呢，我们不要单独的去换一个，要换整排两边的啊，都去给它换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拆一次啊不方便，对吧？你看我们搞这东西，把整个发动机都落下来了，你说花这么大的一个代价，你去换一个，何必呢？是吧？那摇臂、顶筒，我们两边的全部都拆下来了啊。目前呢就发现了这么一个啊，就这一个坏了。既然拆下来呢，那就全部两边一起换掉，省得下次呢又有哪一个出现问题了。像这台车啊，才跑了6万多公里啊，所以说839的车主们啊，当你听到有异响的时候，请及时的过来检查。好，车子问题呢，我已经找到了啊，那我还是那句话，车子问题我来搞定，试修试换，客户决定。